回来了。哦。和周云远出去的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不该知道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们出去了这么久，我应不应该知道你们说了些什么？该，必须的说。我还不想知道。你还笑？有什么好笑的？我很严肃。哦。那你真的不想知道我们说了什么？我当然想，但我不应该知道。哪有这么多该不该？这是做人的本分。嗯。不过虽然我不应该知道你们说了什么，但也不代表我不介意，更不代表你就不需要补偿我。生气吗？这样补上可以吗？还在生气？不是吧，我不生气了。未来我们成婚了，你想在哪办典礼？成婚？你怎么这么快就说成婚？但成婚之前不应该是提亲吗？是，按照顺序来说是应该先提亲，但是提亲的话都是家中长辈来主导，上门拜访我们又插不了手，典礼就不一样了。典礼的话我们就可以自己做主，这一生只有一次的事情，我要让你一辈子都铭记。就在国子监吧，国子监是我们相识相交的地方，对于宇兄来说也意义重大。好，就在国子监，不过我还想回边塞办一套回民宴。好，听你的。那未来我们的孩子叫什么呢？你来说叫什么。干嘛突然说这个问题？哥哥，我要跟你说一件大事儿。他竟然跟我说他要娶我了，然后我也没想到他竟然如此周全跟体贴。他知道郭子健对我意义非凡，他竟然主动提说想在郭子健里完婚，然后我跟他说我想回边塞办一场回门宴，他毫不犹豫立刻就答应了。还说有一个孩子可以跟我姓，另外一个孩子可以跟他姓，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有两个孩子。不对，他说不止两个孩子，是说可以有很多孩子。笑死了。